这些对先烈是真不尊敬呐、啊。嗯，这让我想到。后呢，在每一个罐里边装一点点，就那样。它是集体的尸体。是的。但是高丽贡山那些尸体的就没事。这里每一块石碑下面埋葬的，其实都不是碑文上的那个人。战争结束后，由于阵亡的将士太多，无法一一分辨，只有全部火化后分装在罐子里。而除了一块石碑，这里所有的碑都是后来重新刻制的。那过去呢，有人跟我讲，我说表彰我父亲，实际上是代表了一大批中国军人，他的这个荣誉是跟他个人，也是跟他的部署，跟中国的所有的军队都是联系在一起的。那刚才他们说的。没想到什么其他的事情，就感觉到一定要把前人对后人的这种恩德要好好的记下来，保留下来，永远传下去。您觉得隔了60年来说这个事情晚不晚？不晚，100年都不晚。70年代末，为了编一本有关父亲的书，要收集材料吗？戴安澜的儿子戴成东曾经专门去北京，到杜聿明家登门拜访。本来杜聿明跟戴安澜呢、情谊很深呢、可这两家啊，解放后就没了来往。戴成东回忆啊，说那次觉得杜聿明啊特别特别的谨慎，打量了他好久，谈话呀也就是跟他聊聊家常，而且啊说一会儿就问一句，戴安澜好像只有一个儿子嘛。不到一个小时啊，他这同一个问题问了4遍，戴成东呢也就给他解释了4遍，说当年啊我大哥戴富东10多岁，跟您的女儿杜志礼啊在一块念书，所以啊您记得的是他，实际上啊家里4个孩子呢，我是最小的一个。可那次谈话呀，杜聿明基本没提远征军的事儿，也不多谈他跟戴安澜的关系。后来戴成东猜想，有可能啊文革刚结束，杜聿明啊不愿多提这些事儿，但也有可能当年远征的回忆太惨痛，他呀不愿意触碰。接下来为您播出中国电信天翼特约日，腾飞中国。
建国六十年纪事。